校长们一一上台交接印信。南投县国民中小学校长交接典礼昨日下午甲于平和国小举办，并由县长林明真担任主持人。今天呢，县政府教育处啊，统一来举办哦，这个调动了校长的交接哈、哦，还有退休的校长啊，给他们送一个礼物哈、哦。在整个交接的仪式中啊，我也一直在要强调哈、哦，所有的校长，因为教育啊是一个百年的工作哈、哦，那希望校长都要能够尽起责任哈、哦，好好为我们南投县的这些哈、哦、未来的年轻一代的哈、哦，这些主人翁啊，要授给他们一个好的教育。为了肯定校长们对教育的贡献，为县内的教育环境尽心尽力，议员赖燕雪也特别出席祝贺，并期勉各校的新任校长运用全方位的智慧推动校务发展。看到所有的校长将所有的一生青春岁月都奉献在教育，燕雪充满着感恩，也充满着感心，那么也带来满满的祝福。我想教育之道无他，唯爱是榜样，教育也是一项百年大计的伟大工程。我们希望说秉持着每一位校长的一个专才，他们的一个行政管理还有业务的推动，都能够全方位的来重视，让我们的孩童能够健康快乐的成长。尤其是在我们的林县长这么重视教育之下，还有我们彭处长的一个教育理念的一个推动，我相信未来也南投县政府也绝对是一个行动派的一个教育执行者。新任校长就任后，也承诺将会继续秉持有教无类的教育精神，带给学生更好的成长环境。埔里国中是一个具备历史深度的一个学校，埔里国中是具备一个文化底蕴的学校，它是一个非常卓越、非常优质的学校。我过去接任在这个学校埔里国中担任校长，我一样也是一样秉持着我的教育的信念，也就是全心全意、全力以赴、全然奉献，让埔里国中能够更成长。第一个还是希望能够提升学生的那个学科方面的竞争能力，因为要升学嘛。那第二个我们才会针对小孩子的潜能来做发展。那第三个我们希望推动这个原住民的文化，这个文化部分我想我会重点会放在语言的传承。同时也期盼县府教育处能为县内争取更多教育资源，给孩子多元适性发展的空间。民意新闻洪嘉燕南投采访报道。